嗨，大家好，我是探评书，今天是2025年11月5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静老师今天这个胡适很有个性低开高走。这个低开的原因大家也知道受美股昨夜大跌，尤其是科技股属于重灾区今天不光是 A 股低开，这个亚洲股市美股那个日经指数，还有那个韩国股市直接就是崩盘走势但是大 A 这回牛气了一把，凸显出国家队这种操控的水平和能力低开然后高走。沪指收盘涨 0.23%， 深成指跌 0.37%， 创业板指数涨 1.03%。 遗憾的是这个成交量又萎缩了，现在只有 1.87万亿，也就是这个市场越来越冷，玩的人越来越少了。这个成交量成交额连续4个交易日在下降。不过今天涨多跌少3000只个股上涨，只有1500只是下跌的。今天这个工行又被拉冒烟了为了护盘呢，主力启动了工行。11月5号A 股银行板块逆势走强，龙头股表现尤为亮眼。中国工商银行盘中股价创下历史新高， A 股总市值突破 2.2万亿，带动了浦发银行、宁波银行、南京银行、兴业银行等多只个股同步上扬，成为市场震荡中的稳定器。这个是凤凰网财经转发北京青年报的。这个喉舌说这叫稳定器，自己承认了拉工行回稳，稳定这个指数那今天这个国外这个市场大跌，什么原因呢？这个最近是吧，咱们这节目也经常说外媒海外的机构现在开始警惕或者叫警示美股这个科技股泡沫，尤其是 AI 泡沫。咱们连续多少期都讲到了这个 AI 泡沫，大家都担心这个 AI 泡沫要破裂。结果昨天晚上美股尤其是科技股出现大幅下跌。还有一个原因说昨天传奇大佬突然大举做空 AI 大牛股，围绕 OpenAI、 英伟达及其他以人工智能为焦点的公司出现了一波循环交易，就是咱们介绍的叫三角支付引发外界担心 AI 繁荣被人为支撑。在华尔街近期越来越频繁警示人工智能投资泡沫之际，美国传奇空头迈克尔·伯里旗下的叫塞恩资产管理公司最新披露的持仓显示，他已开始大举做空 AI 概念龙头股英伟达。昨天那华尔街日报不说了吗？这个美国已经成为英伟达国家。终于这些媒体这些机构心心念念，在不停的提示风险，昨天达到了共振。大家看视频今天咱们来聊一个爆炸性的大新闻，电影《大空头》的原型，那位预言了次贷危机的男人迈克尔·伯里，他终于真刀真枪的出手了。而且这一次他把枪口直接对准了当前市场上最火最热的2大 AI 明星英伟达和 Palantir。 这事儿呢说来话长，但脉络非常清晰，我给大家理一理。第一步是舆论造势，发出警告。就在上周，时隔2年没怎么发生的伯里突然在他的社交平台 X 上复活了。他发了一条非常神秘的帖子，引用了经典电影《战争游戏》里的一句话。他说，有时候我们看到泡沫，有时候可以采取行动，但有时候唯一的赢法就是不参与这个游戏。这话说的是相当有水平，弦外之音就是现在的 AI 市场在我眼里就是个巨大的泡沫。我不仅看到了，更有意思的是他还把自己的网名改成了被解放的卡珊德拉。这卡珊德拉是谁呢？是希腊神话里一位能预言未来，但她的预言却永远不被人相信的女先知。伯里用这个名字显然是觉得自己现在的处境和卡珊德拉一样，他看到了危机，在大声疾呼，但市场却沉浸在狂欢里，没人愿意听。第二步就是亮出他的底牌，公布了他的惊天大仓位。他旗下的基金公司非常罕见的提前2周披露了3季度的持仓报告。这份报告一出来，所有人都惊呆了。报告显示，他基金里高达 80% 的仓位都集中在了做空英伟达和 Palantir 这2家公司上，名义价值超过了10亿美元。这是个什么概念？这几乎就是一次 all in 式的对赌。具体来看呢，他买了大量的看跌期权，其中针对大数据公司 Palantir 的看跌期权名义价值高达 9.12 亿美元，而对 AI 芯片的绝对王者英伟达也达到了 1.86 亿美元。这就相当于他花了巨额的保险费，赌这2家公司的股价在未来会大幅下跌。那么问题来了，他为什么要这么做？他的逻辑到底是什么呢？伯里随后也给出了一些线索。
他认为，当前这场 AI 热潮像极了2000年时的互联网泡沫。当年市场疯狂投资铺设光纤，结果呢，绝大部分光纤资源都被闲置了，最终泡沫破裂，一地鸡毛。他把现在对 AI 基础设施，比如英伟达 GPU 的疯狂投资，比作当年的光纤资本支出过度。他暗示，许多 AI 公司现在烧钱无数，但实际的回报率却很低，很多领先的公司最终会撑不住，走向崩溃。简单来说，他的核心判断就是，当前的 AI 繁荣是建立在过度投资和虚假需求之上的，是一个注定要破灭的泡沫。当然了，我们也要客观的来看待伯里的这次出手。首先，他是有前科的，历史上他就有过多次提前布局，但短期内承受巨大亏损的经历。他自己也承认过判断失误，所以市场都戏称他为正确但过早的预言家。其次，这份持仓报告是截至9月底的数据，从那之后，英伟达和 Palantir 的股价其实还有所上涨，这意味着伯里的这些空头头寸目前很可能正处于浮亏的状态。他能不能扛住这份压力，等到泡沫真正破裂的那一天，还是一个巨大的问号。总而言之，迈克尔·伯里的这次出手，无疑是在当前烈火烹油的 AI 市场上投下了一颗深水炸弹。他给所有投资者提了一个醒，当所有人都陷入狂热时，我们是不是也该保留一份冷静和警惕？他的判断最终是对是错，只有时间能给我们答案。但无论如何，这位大空头的归来已经让接下来的市场充满了更多的戏剧性和不确定性。所以昨天美股尤其是科技股啊出现了一波下跌，那导致这个中概股啊也下跌啊。到了今天啊，日韩等亚太股市同样低开低走，这个韩国股市更恐怖啊，它盘中啊跌了6%，也就是引发熔断，然后这个叫程序性交易啊暂停5分钟，触发这个机制了，就是韩国股市熔断，也就是俗称的拔网线。收盘啊，日经指数还有韩国股市都回来了一点。所以你这么一比较的话，你发现这个沪市啊今天走的就比较强了，低开然后高走，最后沪指还收红了。你这个凸显啊国家队这个是卖力的对指数的掌控啊，也说明啊投资者啊对这个科技泡沫现在是深入人心，对吧？一有风吹草动就要跑。我在想啊，这一次啊恐怕是预言，今天晚上美股恐怕还要跌，但是也就差不多了吧。应该这个时候不是崩的时候啊，真正崩盘的时候估计啊不会有这么多人在这儿这个预警。这一次啊这个下跌啊给人感觉有点这个就自己吓自己，大家成了惊弓之鸟啊，或者说是一些对科技股对人工智能这个意志不坚定的人跑出来观望引发的。这是一场预言啊，什么时候真正的崩溃这可不好说啊，对吧？真正的崩溃一定比这个要壮观呢。我们还是看沪市啊，虽然这些海外机构啊都在警示美股的这个泡沫还有美股的这个风险，但是他们不约而同的再一次推崇沪市。这个高盛的 CEO 国际投资者明年将继续回流中国资产，说中国股票市场经历过去几年深度调整后，在国际投资者资产配置中逐渐回归更常态化的长期角色，预计2026年将继续回归中国市场。他指出2020年到2022年间，中国股票市场蒸发约6万亿美元。经历过这些后，国际投资者情绪在过去1年中发生了转变。过去1年中，中国股市的升幅约填补了2022年到2020年一半的损失。这既可以认为是反映了 DeepSeek 时刻的影响，也可以视作国际投资者对中国资产取态回归更长期的观点。他坦言随着全球范围内股票估值整体上升，不少中国股票显得非常有吸引力。这个高盛大摩警告全球股市或回调至少 10%， 中国股票再获看好。高盛和摩根士丹利均指出，未来几年亚洲将成为全球市场中的一个亮点。高盛预计全球资本配置者将继续对中国感兴趣，并补充称中国仍是全球最大最重要的经济体之一。摩根士丹利仍然看好中国、日本和印度股市，因为他们各自拥有独特的增长叙事。日本的公司治理改革和印度
度的基础设施建设被列为未来几年的投资主题，也就是风景这边独好啊。美国股市现在正在崩溃的前夜，但是投资者看好中国资产。不知道这个高盛大摩啊，实盘到底投了多少啊？到底买了多少胡适的股票啊？我们再看看这个胡适的奇葩啊。中国经济网报道啊，10月以来7家退市公司收到罚单，1个月内多家退市公司被点名。日前，退市公司泛海控股、青岛中诚纷纷公告称，收到证监会或地方证监局的行政处罚决定书。据统计，10月以来7家退市公司被监管出手，除了前述泛海控股、青岛中诚、长江健康、江苏阳光被开出行政处罚事先告知书，中国中期与富通信息控股股东双被立案调查。值得注意的是，1个月内多家退市公司被点名，并非孤立，实际上退市不免责已成为资本市场监管常态，全面从严监管已经贯穿至企业 IPO 经营退市的全周期。这一严监管趋势将全面提升资本市场违法成本，净化市场生态。这个看上去监管啊还是很给力，但实际上呢，你比如说啊，这个界面新闻报道，11月4日太原重工跌停，股价收入2.64元。11月5日开盘，该公司股价再度跌停，股价遭遇重创，和太原重工近日一则公告有很大关系。11月1日，太原重工发布公告，公司及相关当事人受到中国证券监督管理委员会、山西监管局下发的行政处罚事先告知书。告知书内容显示，太原重工涉嫌信息披露违法违规一案，已由山西监管局调查完毕，并依法作出行政处罚。告知书啊，对12名太原重工10任相关高管开出了895万元的罚单，加之太原重工被罚800万元，共涉及罚款1695万元，罚高管800多万，有用吗？我们接着看啊，这罚款可不是一个啊，还有一个游戏股啊，这是国际金融报报道啊，3期互娱7年信批违法，拟被罚3255万。近期 A 股游戏巨头3期互娱公告称，正式收到证监会出具的行政处罚事先告知书。具体来看，这一处罚源于2年前2023年6月27日3期互娱公告收到证监会下发的立案告知书，因涉嫌信息披露违法违规，证监会决定对公司实际控制人兼董事长李卫伟、公司副董事长曾开天立案。立案一查就是2年多啊！现在证监会调查完毕，告知书显示啊，3期互娱涉嫌违法的事实涉及4个方面。2014年到2020年披露的股东持股情况存在虚假记载，2018年年度报告未披露收购江苏极光股权事项为关联交易，存在重大遗漏。3期互娱2020年接收间接收购广州3期股权事项为关联交易，2020年12月7号披露的临时公告虚假记载。针对上述违法事实，证监会拟决定对3期互娱责令改正给予警告，同时对相关责任人给予警告。公司及公司董事长在内的6名相关责任人拟被证监会合计罚款3255万元，其中3期互娱现任董事长李卫伟罚款1400万元，作为直接负责人罚款500万，作为实际控制人罚款900万。相对于他们的收入来说啊，相对于他们的这个持股，这都叫罚酒3杯，没什么大不了啊，对吧？再下次再搞个概念，股价涨一涨，这个就毁了，多大点事啊？还有好多啊，还有这个什么 ST 美城也是被罚呀，连续5年财务造假，累计虚增收入14亿元，利润6亿元。你这随便一看，一天都10来家被罚的，财务造假，对吧？信息披露啊，虚假。这还有罚银行的啊，中国基金报报道啊，多家银行合计被罚超2亿元，又见天价罚单。10月31日，国家金融监管总局公布的行政处罚显示，中国银行、农业银行、民生银行、平安银行、浦发银行5家银行均收到1000万元的罚单，合计罚款金额超过2.15亿元，且多名相关负责人被警告罚款。具体来看，
中国银行因相关公司治理、贷款、同业票据资产质量、不良资产处置等业务管理不审慎，被金融监管总局罚款9790万元，5名责任人被警告并罚款30万元。虽然银行赚钱啊，但是这么罚已经说明问题了。昨天咱们节目也说了啊，这个中国银行出了一个报告，对吧？断供断贷现在是3.7%，2020年的时候是2022年吧，是1.6%，现在已经对吧，涨了1倍都不止了。就是断供断贷的啊，大家也知道，这按揭贷款是银行最优质资产。美国的次贷危机爆发的时候，这个按揭贷款断供只有1.8%，所以从这些数据就能看出，这个银行现在它的业绩，对吧？它现在股价还在创新高，这到底要干啥？这个才是真正的酝酿风险呢，和那个 AI 泡沫有一拼，对吧？你看看这罚款发这么多啊，天价罚单，完了之后这个断供断贷成倍增长，现在你贷款能放得出去吗？银行的贷款也放不出去，韭菜玩命的往银行存钱，就是银行的负债在高企，经营压力非常大啊，结果它股价创新高。今天啊，这个极目新闻啊报道，这个网红超市啊又上热搜了，它这一天不上热搜是不行的，隔一天都不行啊！你说上一天休息一天不行，要天天上，坚持上热搜啊！11月5号说这个有大爱的老板啊，在个人账号发文称啊，说网红超市啊没有规划发展什么上市规划，也就是这个网红超市啊没打算上市。这个什么原因我也懒得看了啊，我就看这个标题啊，不想耽误时间。他这个我想起了那个娃哈哈布鞋首富，对吧？布鞋首富走之前呢，是不是网友天天说啊，这个布鞋首富也是有大爱呀？第一个是不开除老员工嘛，第二个是这个不上市割韭菜，对吧？大家好回忆一下啊，这个布鞋首富塌房之前，是不是网友感动的不就是这些吗？感动啊，说这个布鞋首富，对吧？明明可以上市的割韭菜，他坚决不上市割韭菜，不开除老员工。你看这个网红超市是不是一个套路啊？不上市，不上市只有一种可能，就是他上不了市，没有别的可能，不是他不上，是上不了。这个布鞋首富走了之后啊，我想很多人到现在应该看明白了，这个娃哈哈为什么上不了市？你说他能上市吗？对吧？股权还没整明白呢，到底是谁他治理这些东西都还没整明白啊，都还有这个纠纷呢，怎么可能上市呢？所以说布鞋首富说他不上市是有苦衷啊，是想上不了。那这个网红超市呢，什么原因我不知道啊。这个资本市场是需要故事，但是你这个故事在资本市场吃不吃香，投资者吃不吃这一套，这不好说啊。因为你就一个店嘛，或者2、3个店，实际上它就只有一个店赚钱嘛。那你看看这个胡适啊，类似的这个就是王府井百货还是什么有这样的商场啊，你的估值啊就跟那个一样，这还就是估值好一点吧，又能怎么样？但是问题来了，什么问题呢？你一旦上市了，你就是公众公司，你公众公司你就不能这么搞流量了，满嘴跑火车啊！一会儿我占上一个190亿，一会儿我占上一个50亿，一会儿我这个啊给员工发9000一个月，一会儿我让员工对吧去日本旅游，你这所有的说的一切你都必须要经过审计。你现在多好啊，现在你想怎么说都行，对吧？你一说媒体就信，还有那些脑残马上就跟着后面信，感动叫好。一旦上市了，你看哪个上市公司敢这样？未经审计的那个数据你敢披露吗？你敢提前披露吗？你必须在指定的媒体，对吧？中国证券报还有这个指定的啊这个平台上去发布。你想在抖音上开个账号在那胡喷直播，在那胡喷可以啊？你见哪个上市公司敢这样？所以你想想啊，如果一旦上市了，规范治理，它就上不了头条了，上不了热搜了。那交易所监管局那个温讯函就像雪片的飞过去，你知道吧？上市你这个就不是家族企业了，对吧？你这里面所有的东西的所有的财务状况都要剖开给人看，他敢吗？那都是要经过审计的。你一旦这个虚假陈述，对吧？你这个财务造假，那这个罚款，对吧？这个罚款事小啊，人设倒塌这是10大。我是特别希望啊，网红超市上市的，他一上市啊，对吧？他那些有的没的，他就会叫水落石出啊，他就是披露啊，他一披露，咱们就知道他的价格，他是从哪儿赚钱的，他怎么能做到员工工资发得高，商场满意，就是房东啊满意，供应商满意，然后他自己赚的钱多的数不了，是怎么做到的？完了，最主要是还消费者满意，消费者还觉得便宜啊，坐着飞机打着高铁去，一切就会大白如天下。所以大家应该知道啊，到底是想上不能上呢，还是真的不想上呢？一旦上市啊，这个核心机密恐怕就被揭开了，再也不能装神弄鬼了。那么多超市爆改，对吧？100%的模仿学习，怎么一个都改不出来呢？
改了半年几个月的都倒闭了。最后我们看看胡一静老师啊，这胡一静老师对这个上海的夜店啊非常羡慕啊，看胡一静老师没有夜生活，晚上吃完拉面就回家了，或者是看一看广场舞啊，就是他的夜生活。胡一静老师说啊，上海黄浦区民政局与大型夜店合作，推动情侣登记结婚，迎来许多议论。老胡觉得这样做没什么不好，只是让他让我感到某种无奈。你看胡一静老师又是和稀泥，对吧？许多大城市年轻人对结婚顾虑在增多，这反映了他们对未来缺少确定感，对成家育子缺少信心。这恐怕不是确定感和信心的问题，是观念问题。婚姻本是爱情的结晶，但如今年轻人从爱情通往婚姻的路上，许多顾虑构成了相当骨感的现实主义。这个问题需要全社会高度重视，并下大力气解决。其中民政部门的宣传引导恐怕只能算是最后的临门一脚，而在这之前，社会减轻年轻人婚育负担的努力需要有很多针对一个又一个真实具体的问题，他们构成了塑造整个形势的关键中场。这个年轻人不结婚被他一说成好高深呢，实际上简单啊，年轻人不结婚你从经济上理解就行了，一个人过现在也可以，而且很滋润。那为什么要两个人过呢？两个人磕磕碰碰的，完了一生孩子那个麻烦更来了。以前农业社会生孩子是生产力劳动力，你总不是因为农业社会啊，你多生个孩子你就少买一条牛吗？对不对？你都不用去买牛了，那些大的这个牲口骡子马什么的牲口啊，你就不用花钱买了，你自己就能生了。所以农业社会你就玩命的生吧，而且那个成本也低啊，那你就给它吃饱就行了，对不对？不就当骡子马一样吗？完了还能干活，完了老了他还负责养老。所以这个农业社会过去经济不发达的时候，生孩子那是在生产力啊，结婚那是必然必须，不结婚你活不下去，你不结婚你就自己花钱买骡子买马买牛，完了牛还得死，对吧？你养个牛不如养个人吗？你现在呢？现在你说你生个孩子简直生个这个，对吧？这叫什么无底洞啊，你多少钱都能塞进去啊，对吧？现在也不能管生不管养，一个孩子啊，普普通通的吧，你把他从幼儿园培养到这个上大学，大学毕业，恐怕我觉得最少50万吧，大城市100-200万，不夸张啊。那你说年轻人谁愿意啊，对吧？就自己吃饭的困难，所以说不结婚正常啊。你就是把这个民政局啊婚姻登记摆到人家楼道下面，人家也不愿意结婚。你就摆哪儿没用啊，你摆什么夜店门口，摆在夜店门口无非就是想等人，对吧？俩人喝多了，头脑一热一冲动，把结婚证给办了，不就这意思吗？这胡静说啊，这不过啊，看到相关新闻，老胡有一个额外感触，就是我没想到上海的夜店还挺繁荣的。这一点上我为上海高兴，说一个城市有繁荣的夜店，夜间经济就有了一个动力棒，夜宵、夜间出租等服务业都跟着受益。犹如城市每日运转时间加长，更多边际效益会不断扩散，让我们的城市夜晚更亮更有活力，年轻人开心幸福，更多经营者从中受益。胡静老师啊，不点名的批评了北京这个广场舞，北京没有夜生活啊，北京没有夜店，或者就是北京的夜店呢不够繁荣，到处都是老头老太太在跳舞，也没什么年轻人。确实啊，北京这个点儿，就现在这个季节啊，晚上到9点大街上就没人了，好多店铺啊，好多饭店就开始关门了。好，这期节目啊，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